的家人哈，那他的正道常常把神的话能够、非常的精辟的能够讲解，让我们靠近耶稣的心肠。今天的题目是基督门徒的画像。好，我们感谢主，我们交给陈牧师。主内家人早安，一年又过去了，去年的一月我也是来到这边跟大家分享，可以一起共度每个年度的开始，真的是很开心的一件事情。我想要请问大家，我们当中你有 FB 的举手？ FB Facebook 好，有 IG 的举手？有 IG 的举手，那有 Nine 的举手？Nine 哈，有 Band 的举手？你们不知道 Band 啊？哎呀，好，显然 Nine 是大家最常用的通讯工具了哈，但是呢，比较多会用 Facebook 去表达你的一些观点，或者你会贴一些的照片哈。那因为爸爸妈妈学会用 FB， 所以小孩子就逃到 IG， 对不对？那所以爸爸妈妈也要开始用 IG， 那不知道他们会逃到哪里去，可能会有一个新创的东西再出来。好，我问这个就是我们常常会用这些的媒体，我想除了我们会表达我们的一些的想法，会贴上一些感言，特别如果你是爸爸妈妈新生小孩子，你就天天在晒你的小孩，那你自己呢可能也会贴一些的照片。我们通常都很希望能够把我们的形象透过这个影像，透过这个照片把它传达，那总之呢，我们总是希望我们在别人脸中塑造出来的是一个好的形象，对不对？不仅是外表上面的好的形象，包含我们内在各方面的表现，都希望能够塑造出好的形象。那同时呢，如果当我们的形象遭受到别人对我们的质疑，甚至对我们的评断，这个时候呢，我们的心情就会有一些不同的转折，会有一些的变化。有的时候它成为我们反省自己的一个机会，有的人可能会借这个机会就跟你绝交了，就是没有办法承受别人对你的一些的话语或者对你的挑剔。所以形象很重要，我们的画像也很重要。有的时候我们也有机会看到一些很感人的画面，对不对？那个感人的画面可能是飞鸟振翅被这个照下来的那个一瞬间，对不对？有的时候我们看到一些的画面也会很感伤，例如说前几年我们全世界都传着一个小孩子在沙滩躺卧在那边死亡的那个画面，对不对？前阵子也有一个画面让我们也很窝心，就是一对企鹅在澳洲的这个夜晚，一对企鹅互相依偎的画面，不晓得有没有人看过。所以有一些的画面对我们来讲也会产生一些非常震撼的一个效果。我记得我在大学开始寻求要不要全职侍奉的过程里面，也有一幅画给我的一些很大的帮助。我记得那个时候我去万里芥菜总营地，常常在那边有一些的聚会。万里芥菜总营地我不晓得现在长什么样子了，在旧的地方他的会堂里面有一幅画，那幅画就是耶稣坐在岸边看着一片的可能是加利利海的那个画面。我每一次进到那里面去，我都会被这个画吸引，我都会站在那个画前去想，主啊，你到底在看什么？那主也透过这个画面传达了一些他的心肠。所以我在寻求全职的过程里面，这幅画让我感受到耶稣对于这个世人如羊没有牧人一样的那种胸怀，他在看什么。所以主也帮助我愿意跟随他，服侍他，看他所看的。今天我们要读的这段圣经呢，是在哥林多第四章，我们要来谈基督门徒的画像是什么，什么样的画像是神透过圣经
显示给我们的。当我们看这个画像的时候，你再来比照一下你自己给予自己期待的画像，这当中有没有落差。我们来读哥林多前书第四章，时间的缘故，我们是读第一节到第十六节，事实上这整段应该到二十一节。好，翻到我想邀请弟兄来念单数节，姐妹来念双数节，好吗？弟兄请。我们在读第四章的时候呢，我们了解从刚刚所读的经文里面可以感受到一种气氛，就是保罗他是被批评的。然后呢，保罗在这里呢，一方面怎么样为自己辩解，二方面他怎么样来指出那些批评他人的一些的实况的情形。而这当中呢，保罗就描述了他的自我的画像。经文里面分作三个段落，每一个段落呈现出保罗所描述的不同的画像。第一个段落在第四章的第一到第五节，你有没有注意到保罗在这里描绘什么样的一个自我的画面呢？一到五节，保罗用了两个词来形容他是谁，一个叫执事，对不对？一个叫什么？管家。其实不管是执事跟管家，他原来的意思都是仆人，甚至更严重的描述他是奴隶的意思。当时的管家他也是奴隶当中被选拔出来的，所以不管是执事或管家，他真正凸显的画面就是他是一个奴隶，他是一个仆人。第二个段落是在第六节到第十三节，第六节到第十三节这一段比较长的经文里面，最主要凸显的画面是什么？保罗说他是谁？保罗说他是谁？他说我们好像犯死罪的什么囚犯啊？保罗描述自己是像犯死罪的囚犯的画面啊，这是第二个。第三个呢，
我们可以说是从第十四节到第二十一节，保罗描述他的第三个画面跟形象。他说：“我是你们的父亲，为父的只有一位，我是用福音生了你们，所以我是父亲。”因此我们在第四章这段经文里面可以看见保罗他描述的三个不同的画像画面。第一个画像是对着神说的，他是上帝的奴隶。第二个画像是对着这个世界的人的观点来说的，他对这个世界他形容自己好像是一个被判死罪的囚犯一样。第三个画面呢，是对着教会主内的肢体所说的，保罗说我对你们好像父亲对待儿女一样。第四章显然是保罗的一个自我描绘，对传道人来说当然是比较像保罗，因为我们都是传道人，所以传道人也同样要效法保罗。但是你看到这段经文里面出现了两次的效法，保罗在前面说你们要效法，但是不要过于圣经，但是保罗还是强调要效法他们。然后第十六节呢，我们刚刚所读的最后一节，他讲完了这三个画面以后，他说了什么？所以我求你们效法我。因此弟兄姊妹，今天早上当我们要看保罗所描述的这三个画面的同时，请你一定记得，这是保罗要我们也同样效法他的自我形象的一种表达。谈到这里，我刚刚问你，对你的自我的形象画面跟保罗在这里描述的三种奴隶还有囚犯还有父亲，有没有很大的落差？父亲可能还好，比较中性一点，奴隶囚犯我想没有一个人喜欢这样的一个形象。那我们就花一点时间稍微来了解保罗为什么这样说，那我们为什么也要如此的效法。哥林多的教会里面有一群的人对保罗是不怀好意的，虽然这个教会是保罗所创的一个教会，但是他们各自拥护不同的传道人。那其中呢，只有一部分的人支持保罗，但是也有其他的人，特别是在当时代那些属于比较社会上层阶级比较有知识的一群人呢，他们其实看不起保罗的。这个让我们很难想象，对不对？今天对我们每一个基督徒，只要提到保罗，我们一定是肃然起敬的，对不对？如果有一个人他非常有恩赐，我们也会跟他形容说这个人就很像保罗哈。比如有人说唐崇龙很像保罗，类似这样的言语。我们没有想到保罗在那个时代里面他其实是被轻看的，当时有一群的人是看不起保罗的，所以他们就讲了很多有关保罗不好的一个评断。那保罗呢，他从来不会为了自己的名誉的缘故去所谓抗辩，但是保罗却需要真实的让教会的人了解他们看传道人的方式是错误的，他们用了一些不对的方法在评断人这件事情上是神不喜悦的。所以保罗在第四章他必须做这样的一个分述跟表达。首先一到五节保罗很清楚的说明说，我呢，如果你们问我是谁，我是耶稣基督的奴仆，我是耶稣基督的奴仆。弟兄姊妹，如果你今天跟一些不信的人描述你做一个基督徒的身份的时候，你会不会跟人讲说基督徒是上帝的奴隶？你大概不会用这个很怪而且对我们现在不熟悉的话。但如果你可以跟他讲，我们通常都会说我们是上帝的儿女，这些都是对的，圣经有很多的描述。但是当我们要定位自己的时候呢，
一个基督徒，你首先要定位你自己的是你是谁。刚刚我们基甸会的同工鼓励我们要去传福音，我们传福音之后呢，我们要告诉他，一个接受福音的人是代表你领受了一个什么新的身份，你是神儿女的身份，这是我们最常说的，很好。但是还有一个很重要的身份是我们一定要让他知道的，你成为一个基督徒，你要做门徒，你的身份就是耶稣基督的奴隶。如果我们用一个反转比较好听的话，我的生命当中耶稣基督是我的主，我的王。这是我们每一个基督徒必须要认知的，也唯有我们有这样的认知，才不至于导致在经文后面保罗批评有一些基督徒自以为是高级基督徒，以至于自高自傲。弟兄姊妹，你懂我意思吗？如果我们每一个基督徒都承认，不管我们的社经地位如何，我在上帝的面前，我是一个蒙恩服侍他听命于他的奴隶，如果我们能够有这样的认知，我觉得这是神要我们的画像。你知道在18世纪德国的敬虔主义是在整个教会历史里面非常重要的一段，其中有一个很有名的一个叫做亲王，叫做亲臣朵夫的亲王，他是一个非常有钱的人，也是一个推动德国敬虔主义的一个很重要的领袖。他很有钱，但是他领受了上帝的恩典之后，他知道他只不过是上帝的奴隶，神把一切托管给他，所以他就把他所有的家产，不是说变卖，他把它完全转移，成为一个做教会事务各样宣教工作的一个堡垒。什么改变他呢？有一天，这个亲臣多夫他到了杜塞美术馆，他去美术馆里面看到了一幅画，这一幅画呢是多米尼可法所画的一幅画，这个画有一个名字叫做荆棘的冠冕，也就是那一幅画里面挂着是耶稣基督的十字架，但是他带着荆棘冠冕，我想我们都可以想象的出来。但是这幅画有一个小特别的地方，是下面有一段文字，这段文字写什么呢？用拉丁文写，为你我舍去一切，你为我舍去多少啊？那一幅画下面有一段这个文字配上去，真的是太美妙了。当你看着耶稣钉十字架感谢他的时候，主问我们说，为你我舍去一切，你为我舍了多少。所以这个时候亲臣朵夫他非常的受感动，他就知道他的人生所有的一切都是上帝给他的，因此这也就是改变他的一个画像，让他愿意把他所有的都拿出来，为了宣教，为了福音的缘故而摆上，他没有留给自己什么。而这个亲臣朵夫他们所成立的莫拉维亚弟兄会可以说是新教非常早的一批推动海外宣教的一个运动的始祖，就在那里。因此弟兄姊妹，你的画像是什么呢？我们是基督徒，但是对着上帝，我们永远都要在神的面前说，主啊，我只不过是你的奴隶。而保罗说，一个奴隶要求的是什么？就是忠心。保罗说，我是神奥秘式的管家。保罗的意思就是，上帝拣选我成为他的奴隶，我的工作就是好好的去传扬福音，按着正道把福音传讲出来，那是奥秘式的意思。那神要求的是我有忠心，所以我在意的是我有没有忠于这个角色。所以保罗告诉他们说，你们不要评断我，你们任何的评断其实我不在意，
虽然我也不觉得我一定那么完美，但是保罗知道真正要得到的是上帝的称许，上帝的评断才是最终最重要。你们现在对我这些的评语，如果你去看哥林多后书第十章，他们曾经评语说保罗是言语粗俗、哦、然后一个没有信用的人，他们把保罗讲得非常的不好。保罗说你们讲这些东西不需要讲、哦、因为唯有神是审断的神，我保罗也是有一天要在神的面前接受他的审断，而你们要小心，你们现在在审断我，有一天上帝也同样要审断你们。不论是你们或我，我们最终在意的是我们有没有认清我们的角色，我们有没有忠于我们的角色，至终我们求的就是上帝对我们的称赞。接下来保罗在第二段圣经里面，他的语气显然转变一个比较强硬的状态。第二段里面呢，从第六节到第十三节，我们要了解第二段，我提供当时的一个社会阶级的状况给大家做一个了解，可以帮助我们理解保罗到底在说什么。罗马的社会里面呢，是一个阶级分明的，哥林多城市也是当时一个非常重要的首府之一，所以当时有很多的哲学家、道德家都在那个地方出现。这当中有一些的人后来信主了，在第一世纪的初代教会，基本上大部分的会众是所谓的低下阶层的，跟我们台湾不一样。我们台湾的教会平均来说，大部分信主的是知识分子以上的，乡村农民的这个所谓的比较下阶低下，所谓的这个阶层的相对比较少。当时代的人大部分是奴隶阶层，他们信主的。当然，神也拣选了一些有身份、有地位的人信主了。所以，哥林多当时呢最耀眼的人人。所最期待的那个社会形象就是有钱，然后呢有知识，特别拥有希腊的哲学的知识，还有拥有修辞学的能力，就是有口才。这是当时社会里面最被为看重的一群人。当时的社会还有这群人当中有另外一群人，他们是巡回的道德演讲者，我们把他们称为叫做全儒学派的人。他们有一群的人呢，他们是到处居无定所，然后呢去讲学。那这些人呢有一些特质，这些人的特质就是他们怎么生活呢，他们就透过人家的施舍收取演讲费，甚至他们呢接受那些有钱的人对他们的供养啊，用这个来谋生的。那这些学派的人呢，他们是轻看劳力的、哦、他们认为脑袋比较重要、哦、然后呢劳力的是属于低下阶层的人，所以他们不做劳力的事情。那这些人在社会当中，有的人欣赏他们，但是很多的人事实上是不喜欢这群人的。当他们被攻击的时候呢，这群人也不再客气的，他们会回骂你、哦、会跟你有一些对抗的这样的一个形象。好，这是当时在罗马社会里面我形容的两种人。好，回到圣经来，这段圣经就是教会里面有这一群高级基督徒，他们把保罗形容成那些低级的道德的流浪的演说者，然后呢就对于这个保罗呢这个阶层的人呢就予以极大的批判。大家懂这个意思吗？所以你回来看这段经文，保罗被贴了这个标签，被这一些教会这些有知识有能力的人贴了这个标签，
那保罗怎么回应？好，请你看经文。保罗呢，首先说你们这些人真的是自高自大。我说保罗在这里对他们没有太客气，保罗指出他们自高自大，然后保罗问他们三个问题：你们拥有这些东西呢，是谁让你跟别人不同呢？你有什么不是领受的呢？如果你是领受的，你为什么自夸呢？仿佛不是领受的呢？然后保罗说，你们已经饱足了，已经丰富了，你们自己就做王了。这些都在形容这些人的自高自大，他们忽略掉他们所拥有的都是来自于上帝给他们的恩典。弟兄姐妹，其实我们也会常犯这样的问题。当我们拥有更多丰富的时候，我们不觉得完全是上帝的恩典，我们总觉得哎呀，我也有奋斗啊，我努力啊，当然这些是对的。但是保罗就说你们自高。那保罗呢，他首先回应说，你们说我是这样的人，有一点我承认，保罗说我是被列在幕后的囚犯。我们就好像一台戏演给世人跟天使观看，然后呢，我们列在这个行列的幕后，好像钉死囚的囚犯。这个画面大概是什么画面呢？就是古代特别罗马军队，他们是一个非常英勇会打仗的军团，他们每一次出去打仗，打了胜仗之后呢，他们就凯旋归来，对不对？凯旋归来进城，他会有排序作用的，谁会优先进城呢？就是君王或者打胜仗的将领。排在他后面的呢，就是为这场战争打胜仗的这些的罗马的兵丁，会排在后面接受大家怎么样非常荣耀的欢呼。之后会排什么呢？被捉拿的奴隶，还有这些奴隶的家人，还有他们侵夺的财物，会排在后面。然后进城了以后呢，他们也同时会把监牢里面判死刑的囚犯也把他一并拉出来游行示众。而这些人排在哪里？排在最后的一个行列。然后等到游行完了以后呢，这些人呢就被送进去斗兽场，然后执行死刑。这样懂这意思吗？保罗说我们是谁？我们是列在最后好像要被判死刑的囚犯。其实在那个时代里面，罗马政府还没有完全在逼迫基督徒，但是已经有基督徒面对逼迫的那个场景不是没有的。基督徒开始会变成囚犯，然后呢甚至被极大的羞辱，甚至判死刑。那这种情形你看在一些比较极端的社会里面，很多基督徒还是落在这样的处境当中。好，那你注意保罗说，是的，我承认神把我们好像当成奴隶一样，好像囚犯一样，我们在这个世界被人轻看，世人以为我们还是渣滓。没有关系，保罗说没有关系，因为保罗已经先肯定他是耶稣基督的奴隶。所以我们的主让我们在社会上放什么位置，那我们就是接受这个位置，我们不是求这个世界上的人所看的那些东西。所以保罗承认他是囚犯，他面对苦难，他承受苦难，为了主而做。而我作为一个基督徒，在世人的眼中被轻看了无所谓。但是接下来呢，他就告诉他们说，你把我当成是那一些流浪的哲学家。他说我们一点跟他们都不像。
大家还记得我刚刚讲的这些人的特征吗？保罗在这里就形容我们的生活样式跟你描述的特征完全不一样。他怎么说呢？他说是的，我们又饥又渴又赤身肉体，被挨打也没有一定的住处。对的，但是我们劳苦哎，我们亲手做工哎，我们没有轻看劳力哎，我们亲手做工哎。那别人怒骂我们，我们也从来没有反口去攻击他们哎。我们不像那些全儒学派的人会反攻击你们哎，我们就祝福哎。被人逼迫的时候呢，我们就忍受哎。被人毁谤，我们就善劝。所以保罗告诉哥林多说，你们把我们想成是这一类的人，我告诉你们，我们一点都不是。但是保罗承认，我们不是很高贵的，我们是囚犯，在世人的眼中是如此。好，很快的我们就跳到第三段，14节到21节。14节我们特别注意，他说我写这话不是叫你们羞愧，乃是警戒你们，好像我所亲爱的儿女一样。为父的不多，因我在耶稣基督里面用福音生了你们，所以我求你效法我。所以我会打发我亲爱的儿子提摩太到你们那里去提醒你们。你们当中有人自高自大，以为我不到你们那里去。主若许可，我必快到你们那里去。我要你们知道，我用的不是那些自高自大人的言语，乃是他们的全能。你们愿意怎么样呢？是愿意我带着刑杖到你们那里去，还是要有存慈爱温柔的心呢？第三个段落，保罗就回过头来给这些读信的人，虽然第二段圣经他讲的比较严厉，但是保罗马上说，其实我写这样的话给你们呢，不是要叫你们羞愧，乃是要警戒你们，乃是要警戒你们。我写这些话就好像父亲爱他的儿女一样，是为了要使你们有长进，所以我写的稍微比较严厉的话给你们，我希望你们听得进去。如果你们听不进去，有一天我会再到你们当中去，那个时候我就不是慈爱的父亲，我是拿着管教的杖的父亲到你们那里去。所以第三段圣经保罗在形容他的形象，就像一个父亲要教导他儿女的这样的一个形象。我前一阵子发生了一件小事，在我们的教会里面有一个姐妹，她其实信主很久了，她大学时代也参加过校园团契，有很多很多的营会，我觉得她应该是有根基的基督徒。但是呢，她的主日聚会非常不稳定，因为她也有一个非常不稳定聚会的先生，所以先生不稳定，她也跟着很不稳定。有的时候呢，主日聚会没有出现，等到聚餐的时候才会出现，好多次是这样。那你要知道，我们做牧师的哈，教会来来往往有各式各样的人，有一些人来来去去呢，我们就只能够眼睛睛的看，不会有太多太多的期待。那你要知道，有的时候有一些人我们是有期待的，我们希望他们成长。所以呢，有一天我就不小心的写了一个奈给他，我那奈怎么写？我说某某姐妹，你已经信主很久了，又参加过很多的训练会，但是我发现你这段期间这几个月聚会非常不稳定，我觉得非常不理想，不理想。那如果你觉得我们的教会没有符合你的需要，那没有关系，你可以去找到适合你的教会。那做牧师的我也会很乐意祝福。我这句话不是要赶他了，我是说真的，我们教会常常如果有新朋友来，我们当然会欢迎他，但是我常常会对新来的，特别是基督徒，我说你可以去几个教会看一看，
那如果你看了以后呢，你觉得我们教会适合你，那欢迎你来。我们的目的是希望大家找到一个适合他的教会，这个才是最重要的。所以我也同样的跟这个姐妹的奈这样写，那你知道有什么结果吗？他本来就很少来，就更不来了，就更不来了，更不来了。然后呢，他就把我的话给我们的小组长看，然后小组长就跟我讲说，这位姐妹看了我的奈以后呢，她非常受伤，非常受伤。所以呢，好的地方就是他为了要奋发图强，他就真的去别的教会看一看了。那我听到了以后呢，我就再写一个奈给他，我说如果我上面讲的话让你感觉到受伤，我跟你道歉，但是牧师的总意就如同上封信所讲的，我很少会对人写这样的讯息，写给你是因为你如果不强，你的先生就不会被你影响。你知道我们有时候有一个热的心，但是因为耐是文字就变成冰冷的话，所以读的人就会感觉没有温度。那这也是我们常常要学习的，文字的表达怎么样带着温度。那你就知道我讲这个例子的意思，就是说弟兄姐妹，如果有一天你们收到戴牧师写一个类似的奈给你的时候，你会有什么样的想法？很多的人的想法就是换教会，对不对？此处不留爷，自有留爷处。很多基督徒都是这样非常率性的，不一定是牧师，你如果在教会里面跟哪一个人有一点过节，马上换教会。我们太少缺乏这种在信仰里面的规劝，我们需要学习为父的心，彼此规劝。圣经里面教导我们要彼此相爱，没有错，但是请你不要忘记，圣经也常常教导我们要互相劝勉，更何况是来自牧师的劝勉。牧师不是当头，但是牧师有一个很重要的角色，就是代替上帝来向你规劝。当然牧师要很小心怎么表达，但是今天很多的人不太愿意接受牧师的这种规劝，或许也是现代的人对于权威有相当程度的排斥。回到圣经的角度，保罗说他有一个形象是为父的心。那弟兄姐妹，我们每一个人也应该要效法，我们有没有那个为父的心，对着我们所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愿意说诚实话，我们愿意彼此规劝。而同时我们必须要学习，当别人规劝我们的时候呢，你用什么样的态度来回应呢？我承认，如果今天是我看到我自己写的那个奈，我当下可能也觉得不是那么快乐。其实我告诉你我在这之前也写了一个奈给我们教会的另外一个弟兄。这个弟兄呢，他非常爱他的家庭，他礼拜六常常送他的儿女从桃园到台北，这样一直跑跑跑。而有一次我就跟他讲说，我知道你爱你小孩的心，但是你要自己算好你到底有多少的时间心力，然后你有多少的时间安静，然后多少时间来参加教会的一些训练课程。那这位弟兄是教会执事会主席，但是我随即就说，我希望我这样写你不会觉得挫折。他怎么回我？他说不，一点都不挫折，谢谢牧师给我的提醒。你看有完全不同的反应。我们总是要相信，当别人规劝我们的时候是
上帝透过他来帮助我们成长。我们有没有愿意领受这样的一个事？最后我要跟弟兄姊妹一起分享的，就是从今天的经文里面，特别从保罗的描述，保罗是上帝的奴隶，保罗他也甘于做世界上认为你是一个囚犯的那个角色。你知道吗？1986年当时在做哈佛神学院的教授的一个神父叫做卢允，1983-86年他当的这个哈佛的这个教授也很有名望的那一年，他去莫斯科看了林布兰特的浪子回头的那一幅画，他花了一个礼拜的时间每天去看这幅画，看完以后他就写了一本书叫做浪子回头。他不仅写了这本书，他做了一个人生重大的抉择，他辞去了哈佛的教授，他跑到加拿大一个专门照顾智障的一个机构叫做黎明方舟之家。他人生最后的十年就在那个黎明方舟之家，他做什么呢？他被分派照顾一个年轻人叫做亚当，他说他光是要喂这个亚当吃饭每天就要花4个小时。他最后的十年是做这样的角色。当我想到这个世界上有两个很有名的人，他们几乎同时过世，都同时举行了世界葬礼，一个叫做英国的戴安娜王妃，她在世人的眼中有一点点可怜，但是她总是光鲜亮丽。戴安娜王妃的形象基本上也很好，虽然最后她有点外遇而死，但是戴安娜总是一个还不错的一个形象。但是同时有另外一个人也在那个时间过世，她叫做德瑞莎修女。德瑞莎修女她在37岁的时候，1946年，德瑞莎修女她有一次坐火车到大吉岭去，她到了大吉岭的火车站，出火车站的时候，她听到一个乞丐，这个乞丐大声的在那里呼喊：“我很渴，我很渴。”然后人来人往，没有人注意，但是德瑞莎修女听到了这个声音，她内心受到很大很大的感动和冲击。她也做了一个决定，她回去告诉她的修会说：“我决定，我未来我要去做这些贫穷人、街头人的关怀的工作。”看起来形象很低，但是终究他们获得荣耀。戴安娜有一个盛大的丧礼，但是我看德瑞莎那个丧礼比之更让人感动。究竟我们今天在世上要凸显出我们基督徒什么形象呢？基督徒在世上的形象就是我们宁可吃亏，我们宁可受到攻击，我们宁可扮演好像弱势的角色，就好像保罗讲的，我们就祝福别人，我们就成为和平之子，我们甘心忍受世人对我们的这个评判，因为我们的主耶稣也是如此，不是吗？前几年世界或者我们台湾最明确的同志运动带起了一个风云变色的画面，你们有没有预备好风云会再起？会，对不对？基督徒在这件事情上我们都在学功课，要怎么回应这个世界，尤其跟我们价值不一样的一个社会。我自己的自我评估，我们台湾教会在这一个抗同婚的这件事情上，我们是大大的失分，我们没有得到任何的好处。世界上的人看基督徒
是什么看呢？我们没有得到什么，我们失去很多，尤其我们失去了很多年轻人。你知道我有很多的年轻人，他告诉我说他在他们同学当中他不敢说他是基督徒。为什么？因为只要他说基督徒，大家就开始嘲笑他，你们这一群人就是反同的、恐同的，他们连要做见证都不敢。所以我的意思不是说我们一定要怎么做或不怎么做，但是这一段的经文让我有一个醒思，就是如果今天台湾真的通过同性婚姻，我们要怎么看？我们要做胜利者，还是我们学习做一个承受者？我们学习为他们祝福，当然不是为他们的婚姻祝福了，为这些人。我们也不去谩骂他们，就好像保罗说的，我们成为一个和平之子，我们不同意，但是我们也不需要大力的反对，造成社会上对基督徒的这些形象。我不晓得有没有人去做这个调查，就是当我们基督徒做这样的事情以后，有多少人因为我们做这样的事情而信主的。反过来说，我们也应该调查，当我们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有多少人是因为这样不信主的。我完全没有这个数据，但是气氛上可以感受得到。这些都是我们要学习，基督徒在世上不是要做一个胜利者，我们宁愿做一个受难者，但是有一天上帝会称许我们，上帝会把他自己的工作呈现出来。这是我们可以来思想学习反省的。那这是我个人的看法，没有所谓的对跟错，只是当我在研读这段圣经的时候，让我们彼此学习拒绝必胜，我们接纳苦难，这也是保罗给基督徒的一个宝贵的形象。愿主祝福我们，也帮助我们来效法保罗要我们效法的这些的形象。我们一起低头祷告。感谢天父带领我们能够在这个非常进步的社会，但是我们拥有那个古老以来你走过的痕迹，你在世就是承受世人对你的谩骂，至终你走上十字架上，你带着羞愧而死，但是我们的上帝却把荣耀加给那位复活的主。主，我们要怎么定位定义我们在你的面前，在世人面前，在教会弟兄姊妹的面前，我们要怎么样定位呈现我们该有的形象和画面呢？但愿今天早上透过保罗所描绘的，愿你感动我们，让我们也如此效法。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我们非常谢谢陈牧师，让我们从这个保罗的书信里面更多看到保罗的画像，也能够摸到耶稣基督的心肠。好，那我想我们更多的要默想，我们回去之后继续默想，继续把这些话深深的烙印在我们的生命里面。好，那我们也要透过这首诗歌，我们来唱一次，我们来回应祷告。好好，而且我们站起来，我们做一段时间，我们站起来。好好，充满天上的能力，
让生活烧尽邪情和私欲，因为我愿为你去，成为我的一项荣耀救主，让万国的荣华尽都赐舍，赐我勇敢的心义无畏惧，因为我愿为你去，定狠手定我前行，我只愿和你心意，看万事为顺势，受苦为小事，靠你的恩典站立，定恒守引我前行，我只愿和你心意，看万事为顺势，受苦为小事，靠你的恩典站立。深深的海融化我，深深的火熬炼我，深深的是你占有我，深深的受苦为小事，靠你的恩典站立，定恒守引我前行，我只愿和你心意，看万事为损失，受苦为小事，靠你的恩典站立。是的主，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我们就思想到保罗，他说他是带锁链的使者，他是为福音被囚的。主啊，我们更多仰望在十字架上那个为我们钉痕的手，耶稣基督，你为我们的罪挂在十字架上。主啊，我们更深来贴近你，你的心跳，好叫我们知道我们在世的时候，我们怎么样来跟随你的心往前走，好不好？我们来祷告。第一个，特别为我们有没有弟兄姐妹，如果是你现在正遭遇到有一些的论断，从来的话语，好像在那个环境当中，好像人来的冒犯，你是忠于主，你为主而做的时候，却是受到有一些好像来自那些人来的论断，或是因着你为着主在服事的当中，传福音的当中，你所受的牺牲，所受到的限制，不自由，因着你为主摆上的时候感觉到的一些伤害，可能受到羞辱，或是到就一些艰难在你里面，好不好？我们再一次来定睛在这位我们所要交代的，我们至终所要来到主面前的这位主的心意，我们单单是寻求他的喜悦，让我们再一次的知道我的主，我要交账的主，主啊，我们是在你的面前，愿你得你的称赞，好不好？我们有 一分钟的祷告，特别为这时候你所遭遇到的艰难，遭遇到的那一些感觉让你不容易的事情，我们把它带到主面前，求主的爱来激励我们，他来
鼓励我们，他的同在来安慰我们，让我们能够在他的扶持里面往前去，好不好？这时候我们有一分钟，特别为自己来祷告，正为你所遭遇到的，好，特别可能是你在关系当中遭受到的艰难，你会在里面，在主里面所做的，求主来坚固你的心。好，哈利路亚，主我们谢谢你，主啊，求你来帮助我们，求主你来帮助我们，求你来坚固我们。哦，你知道我们在里面的拉扯，知道我们在当中所受的熬炼，主啊，你知道我们在我们跟我们亲密的家人当中所受的熬炼，你知道我们在最爱的人当中所受的熬炼，主啊，你来帮助我们，帮助你的孩子，主啊，帮助我们，帮助我们在那个地方坚持，继续在爱里面坚持，主啊，在坚持，在那个爱里面，在拉扯里面，我们求你来帮助我们，扶持我们，在我们觉得没有办法胜过的时候，主啊，你让我们看见荣耀的异象，看见荆棘的冠冕，然后看见你的冠冕，荣耀的异象吸引我们奔跑，我不放弃，吸引我们不放弃，让你的爱胜过我们里面的感觉到冷漠。爱胜过，让我们里面感觉到伤痛。你的爱支撑我们继续往前走。主啊，我们求主你来特别来鼓励我们，鼓励我们。你的爱来医治我们，你的爱来浇灌我们，也使我们下垂的手、发酸的腿再次挺起来。你让我们有力量继续往前走。而你来医治我们，你的爱来充满我们，你的爱来充满我们。主啊，我们需要你的力量，我们需要你的扶持在我们的里面。主啊，我们来仰望你。第二个祷告，求神给我们一个为父的心肠，好像在我们当中，也许你现在正在传福音给你的家人，就亲密的家人，但是有时候会遭受到拒绝，遭受到冷言冷语，也许你正在牧养你的、属灵的儿女，在门徒的带领上，当我们要有那个为父的心的时候，有这时候我们也是会受到一个抵挡，或是当我们要劝诫的时候，也可能受到一些伤害。求主格外的赐力量给我们，让我们有这个牧养，从主来的爱来牧养我们的神所托付给我们的儿女，好不好？这时候我们就来为祷告，不仅是我们肉身的儿女，我们渴望下一代的起来，我们也渴望我们所牧养的小羊，我们所牧养的门徒，求神格外的先牧养我们，神把智慧赐给我们，把圣灵的引导赏赐给我们，好叫我们真正来建立神所托付我们的一个神的儿女，能够在他面前成熟，好不好？这时候我们一起祷告，我们一起来为自己祷告，求神的爱充满我们，现在给我们为父的心，好来带领你的儿女，好主啊，求你格外的来坚固我们，求你来坚固我们，我们主啊来帮助我们，在福音能够生，许多还我们还在放在挂在心上的，主啊流泪祷告的，主啊我们在心里面仍然挂在心上流泪祷告的，求你来坚固我们，求你来帮助我们，知道怎么样能够继续在牧养当中成熟，主啊你自己来坚固我们，哦我们所面对到的许多的艰难，许多的也是家里有伤害，求你格外的来帮助我们，能够去在这些事上来经历到主你自己的扶持，我们需要你的力量，我们谢谢你。阿爸父，我们来到你的面前，谢谢你，因为你先牧养了我们，你先帮助了我们，在我们力量不足的时候，智慧不足的时候，恳求你格外的充满我们，好叫我们有你拥有你的心肠，也在你的引导里面帮助我们，在传扬福音放胆无惧，因为你的爱要胜过这一切。主啊，让我们在牧养儿女，你让我们有你来的权柄跟智慧，谢谢你，特别在新的一年，你呼召我们起来爱你，而且呢迈向圣洁，求你来带领我们整个教会弟兄姐妹在牧养当中一起都朝向圣洁成熟的生命，求你引导我们赐下恩惠，引导我们每一天在你面前靠主而活，谢谢主，听孩子的祷告，奉靠耶稣基督的名领受祝福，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引导保守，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阿们。